我们刚才解说了用山去法哈，我们通常山的时候是山最大面积的，哦，可是老师刚才讲过，如果有斜面哈，有时候在山的时候会比较不好掌握。好，如果我们现在用这个最大面积可是有斜面的哈，老师先处理一次给你们看哈，记住山去法就都全部只管外观啊，所以这里。好，我们一样就是这里先把它画出来，啊，这里全部是删去的嘛，啊，全部不见了，好，不见了之后，好，再来哦，这里我们在抉择的时候，你就要特别注意哦，因为这里有一个斜线，如果这里斜线哈，我们这样子删，这里会不好画，好，所以同学有时候你在画的时候，你要稍微取决一下。如果没关系，画错了不好画，就是重来一次，啊，所以你可以看我这里把它删掉，我先删上视图，啊，所以这里的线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这里应该有两条，啊，两个区块嘛，是这里嘛，哈，所以我这里先把它删掉，对不对？这边也把它删掉嘛，对不对？啊。正常来讲，记住啊，这些没有，这里同为一面的要把它删掉啊，啊，免得等一下造成那个我们的困扰哈。所以这个在我们这个删除的过程产生的线，我们都要把它擦掉。啊，再来换这边，换这里，啊，所以你可以看这里有三个部分嘛，啊，所以这里有两个部分，这上面，啊，所以这一块应该也会不见。啊，我现在先用这一块，啊，所以其实我这里应该把它这样子删掉了哈，这里先擦掉，啊，我用这样子把它删掉好了，我这边这个软体这样子删，这边不见了嘛，啊，这边也把它删掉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区块，所以这里把它删掉，OK，啊，一样再来检查有没有。哪一些线要把它补上去的哈？这里这三块都没有哈，再来就是这一块，啊，再来就这一块嘛，啊，一样有斜线就会有斜面，啊，所以这里会有个斜面嘛，哈，这里没有这一条线嘛，所以我们把这条线去掉，好，所以这个图就完成了哈。